各位观众老爷好，这期节目不同以往，这次我们要从编年史中第20集结尾处的黑暗之门开启前45年直接跃迁至黑暗之门开启后25年，带大家重温魔兽世界60年代经典旧事，也就是现在怀旧服时间线的剧情。在正式开讲之前，先跟大家聊聊我视频的来源——魔兽世界编年史。编年史是由暴雪出品的魔兽世界官方设定集，当中把许多原本不太完整或合理的部分做了整理、修缮，亦或是吃书，并添加了很多设定相关的内容。编年史目前共有3本，我前20集视频讲述的是编年史第1卷的内容，而第2卷的开篇则直接向我们展现了一个不一样的星球——德拉诺。熟悉魔兽的朋友都知道，德拉诺是兽人的星球。还记得初代魔兽争霸的副标题吗？没错，正是人类与兽人。第1卷末尾在人类暴风王国这边收尾，第2卷开头则将目光转移到了德拉诺。随着时间线的推进，魔兽的主线故事也渐入佳境。为了给本期的内容做铺垫，下面我将结合编年史的内容，把黑暗之门开启元年到25年之间的剧情做一个概述。为了照顾到那些不太熟悉前因后果的朋友，我会在尽可能简明扼要且不破梗的情况下来讲述这段历史，因此我会略去部分剧情的发生过程。好的，我们现在正式开始。魔兽的历史是以黑暗之门的开启作为纪元，在黑暗之门开启后，紧接着发生了第1次和第2次大战，对应游戏魔兽争霸1和魔兽争霸2黑暗之潮的剧情。黑暗之门开启后1到3年，第1次大战以暴风城人类与兽人的交锋为开端，以兽人大军进攻暴风城，并导致沦陷告终。黑暗之门开启后4到6年，第2次大战初始，暴风城的沦陷给其他人类王国敲响了警钟。由人类7国、矮人以及高等精灵组成的洛丹伦联盟共同抗击嗜血的兽人部落。在经过残酷的奋战后，联盟终于在黑石山击败了兽人部落，并将黑暗之门摧毁。黑暗之门开启后8年，在德拉诺的兽人萨满奈奥祖利用黑暗之门的残存裂隙，试图将兽人们再次送到艾斯拉斯，而联盟的军队则穿越了黑暗之门，来到德拉诺与兽人部落交战。这场战争最终以德拉诺被多重能量的作用下撕碎，变为了我们现在所熟知的外域结束。此处对应游戏《魔兽争霸2：黑暗之门》的内容。另外，第1次大战和第2次大战虽然被称作2次大战，但实际上都是由萨格拉斯驱使兽人作为爪牙，对艾泽拉斯发动的战争。第2次大战作为第1次大战的延伸，我们可以将其统称为第2次大战或是兽人战争。而真正从历史意义上来说的第1次大战是发生在1万年前的上古之战。我在编年史7到10集以及番外篇4、5中详细的介绍过上古之战，想看的朋友可以回头去翻翻。话说回来，在第2次大战结束后，历史格局在看似安定实则暗流涌动的情况下度过了10余年。期间，萨尔成为了新部落的大酋长。需要指出的是，部落从这时起有了新旧之分。时间来到黑暗之门开启后20年。燃烧军团再次将战火带到了艾泽拉斯，不同于前2次战争的舞台东部王国，这次的战火扩大到东部王国卡林姆多以及诺森德，这使得古老的暗夜精灵重新进入了人们的视野。战役最初，瘟疫席卷了洛丹伦王国，瘟疫不光夺走了被感染者的生命，更是直接将死者变为了亡灵。于是，魔兽争霸3中的人类、兽人、精灵、亡灵4大阵营悉数登场。接下来，这是大家熟悉的情节了。进化斯坦索姆事件成为了洛丹伦第1孝子阿尔萨斯·米奈希尔的命运转折点。在诺森德，他丢弃了圣光的复仇，拿起了双之哀伤，杀害了自己的父亲。这时的阿尔萨斯已经是一位效忠乌鸦王的死亡骑士了。为了复活科尔苏加德，他挥军北上，来到高等精灵的家园奎尔萨拉斯。游侠将军希尔瓦纳斯在家园保卫战中不幸罹难。然而，邪恶的阿尔萨斯并未让他轻易死去，而是攫取他的灵魂，将他转化为了一位女妖。值得一提的是，高等精灵为了纪念在第3次大战中死去的同胞的鲜血与高贵血统，从此他们便改称自己为血精灵。再后来，随着克尔苏加德的复活，污染者阿克蒙德也被召唤到了艾泽拉斯。就如同上古之战时那样，阿克蒙德亲自指挥燃烧军团对艾泽拉斯发动入侵。东部王国的全线溃败，导致吉安娜和萨尔逃往卡利姆多大陆。黑暗之门开启后21年，在卡利姆多，兽人部落与暗毛巨魔和牛特人结成同盟。卡利姆多的幸存者在先知麦迪文的领导下，联合抵御阿克蒙德的进攻。在海加尔山之战中，马法里奥召唤出上古精魄，引发了一次规模极其庞大的爆炸，一举消灭了阿克蒙德及其麾下的恶魔。但爆炸也同样重创了世界之树诺达希尔。第3次战争由此落下帷幕。
这段对应《魔兽争霸3》混乱之治的内容。虽然第3次战争结束，但战争的余波仍未平息。在黑暗之门开启后22年，也就是在《魔兽争霸3：冰封王座》的剧情中，阿尔萨斯前往诺森德，在冰冠冰川击碎了冰封王座，成为了新一任的巫妖王。随着天灾军团对亡灵的控制减退，部分亡灵开始找回了原本已经失去的东西——自由意志。但是找回了意志后的他们，却面对了一个残酷的现实：整个艾泽拉斯都想要摧毁他们。在最黑暗的时刻，这群亡灵在女妖之王希尔瓦纳斯的带领下，他们自称为被遗忘者，并在洛丹伦王国的领土之上，或者说是之下，建立了被遗忘者的家园。到这里，魔兽世界之前的主线剧情告一段落。由于魔兽的历史背景实在太过庞大，我再三精简，也只能把其中的主线剧情粗略地描绘了一下。其中因为时间关系，有很多情节和人物没能展现出来，这个我会在之后的编年史正片视频中再详细说明的。现在我们正式进入魔兽世界的故事。自从联盟和部落并肩作战，共同抵抗燃烧军团的入侵，已经过去了4年。从魔兽世界经典旧式的开场 CG 中知道，现在的时间线是在魔兽争霸3黑暗之门开启后21年的4年后，也就是黑暗之门开启后25年。这一年，联盟和部落的关系再次紧张起来。编年史第3卷第4大章《古老的仇恨》中提及了在第3次大战后各个种族的发展状况，以及部落与联盟这2大阵营是如何建立的。这里我想提一个比较有意思的设定，在魔兽争霸3中，人族单位是由人类、矮人、血精灵组成的，兽族单位是由兽人、巨魔、牛头人组成的。而另外2个种族暗夜和不死族，暗夜加入了人类联盟方，不死族3大分支中的其中一支被遗忘者则加入了兽人部落方。顺嘴一提，另外2支是天灾军团和黑风骑士团。换句话说，魔兽争霸的4阵营变成了魔兽世界的双阵营，这个设定还是挺有意思的。这时不少弹幕可能会说，之前人类联盟有血精灵，为什么后来在70年代时血精灵会加入部落？其实早在第2次大战时，那时的血精灵还是高等精灵，他们加入联盟方的原因只是因为安杜因洛萨这个身上流淌着阿拉西血脉的男人。在编年史第14期中讲过，高等精灵在巨魔战争后便宣誓对索拉丁王国的子孙后代永远忠诚。在第2次大战结束后，他们因为多方面的原因退出了联盟。而第3次大战时，高等精灵家园覆灭，他们改名为血精灵。后来在凯尔萨斯逐日者的带领下，他们曾短时间的又加入过联盟一段时间，但最后还是在受到不公的待遇后离开了联盟。而至于为什么血精灵会加入部落，则是因为由洛瑟玛领导的血精灵在内忧、痴心者和外患阿曼尼巨魔的状况下急需盟友。此时唯有曾经身为高等精灵游侠将军的希尔瓦纳斯向其伸出了援手，他向部落领导提出建议，与血精灵结盟。而后来的结果大家都知道了，血精灵顺理成章地加入了部落。话说回编年史古老的仇恨章节中，该章节前半段主要讲述黑暗之门开启后22年到25年间各种族间发生的故事，而后半段则是讲述各大副本中的故事。故事的开端要从第3次大战后的暗夜精灵说起，因为那次大爆炸导致世界之树诺达希尔受损，而暗夜精灵也因此受到了严重影响。在1万年前，世界之树诺达希尔一直庇护着他们，如今世界之树上的古老祝福已经失去了法力，暗夜精灵们开始遭受疾病与衰老的折磨。这时，种树狂魔大德路伊范达尔路奎认为，想要走出困境，我们需要一棵新的世界之树。之所以叫他种树狂魔，是因为他曾在几千年前种下过一棵名为安达希尔的世界之树。详情可以参考编年史第13期视频。虽然那次尝试失败了，他也吸取了教训，但是现在他还是认为此举是暗夜精灵的唯一选择。很显然，这个计划被马法里奥驳回了，其原因还是因为上次种树的惨痛教训。由于遭到驳回，范达尔心中很是恼怒，在他看来，马法里奥太过保守。另外，范达尔还有一个深藏已久的私心，他经常幻想世界之树恢复活力后，能让自己的儿子瓦斯坦恩·路奎复活。于是，他趁马法里奥在地穴中沉睡时，袭击了马法里奥，让他陷入了长久昏迷，并使他的灵魂困在翡翠梦境深处。这也就是60年代时期在游戏中马法里奥只作为幻想出现的原因。之后，马法里奥的沉睡并没有引起其他德鲁伊的怀疑，因为他经常一睡就是几千年。他们认为马法里奥只是在梦境中进行着某项重要的工作。而就在他沉眠期间，范达尔成为了塞纳里奥议会的代理人。他带领众德鲁伊来到黑海岸，在大海里合力种下了新的世界之树泰达希尔。
泰达希尔看上去非常健康强壮，也没有任何腐蚀的迹象。随后，暗夜精灵也在泰达希尔的树冠上建立了新的城市达纳苏斯。但实际上，泰达希尔还是受到了腐化。首先，没有守护巨龙的赐福，世界之树极易受到翡翠梦魇的腐蚀。另外，世界之树的腐化可以说是由范达尔一手造成的。一股黑暗的能量迫使他落入了萨维斯的掌控。上古之战中，萨维斯是艾萨拉女王最信任的顾问。马法里奥将其击败后，他变为了萨特，并如同艾萨拉的亲信一样，他也遵从着上古之神的意志。现在的他盘踞在翡翠梦魇中，号称梦魇之王。他企图将整个艾泽拉斯拉入到翡翠梦魇中。于是萨维斯利用了范达尔的悲伤，他制造出瓦斯塔恩的幻象。萨维斯利用这个幻象引导着范达尔的行动，说服他利用翡翠梦魇感染泰达希尔。后来梦魇从翡翠梦境中延伸至泰达希尔表面，用不了多久，它就会渗透进世界之树的灵魂。虽然范达尔极力将这蔓延的黑暗掩饰了起来，但熊怪、萨特、猎魔等生物还是在树上安了家。而暗夜精灵们也因为需要处理萨特与熊怪的滋扰，所以一时间还没有察觉到世界之树的异样。顺带提一句，这段内容我在以前的视频中也提到过，当时很多同学看到这里都会说8.0时女王烧世界之树是应该的，但是后面紧接着我就说了，泰达希尔的腐蚀问题因为有了守护巨龙的赐福，从而得到了解决，所以大家就不要说烧树是应该的了。好了，我们接着说回来，就在暗夜精灵们忙着对抗萨特和熊怪的同时，部落在灰谷东南方开始建立起新的家园。在过去的第3次大战中，大酋长萨尔与盟友们一同击败了曾经的主人燃烧军团，他们一同保卫了艾泽拉斯。尽管旧部落犯下的罪行不能就此被抹去，但海加尔山保卫战足以证明兽人是有资格将艾泽拉斯当作自己的家园的。战争结束后不久，萨尔带领他的族人来到卡利姆多东部海岸的贫瘠地带，他用父亲杜隆坦的名字为其命名为杜隆塔尔。很快，部落就在杜隆塔尔上建立起一座新的城市。萨尔将城市命名为奥格瑞玛，以此纪念他的老朋友前任大酋长奥格瑞姆毁灭之锤。奥格瑞玛虽然成为了部落的首都，但部落的成员却生活在不同地方。暗毛部族的巨魔们在南边的回音群岛上建立了家园，而牛头人则在莫高雷的草原上建立起永久的居住地雷霆崖。有的朋友可能会问，为什么60年代的暗毛巨魔没有居住于回音群岛上？这是因为后面会发生一些事情，导致他们暂时离开回音群岛，具体的原因我们后面再说。期间，驯兽大师雷克萨也在机缘巧合下来到奥格瑞玛。他之前隶属于旧部落，但后来他对旧部落的暴行感到不满而离开了。此时，当他看到萨尔领导的新部落时，他决定与兽人一同建立这个新的家园。另一方面，吉安娜·普罗德莫尔带领在第3次大战中的幸存者于沉泥沼泽中安顿下来，他们在海边建立了一座要塞塞拉摩。由于吉安娜与萨尔在第3次大战中建立了良好的关系，双方维持了一段相对稳固和平的时期，但这份和平注定会有打破的一天。吉安娜的父亲海军上将带领普罗德摩尔率领一支规模庞大的舰队来到杜隆塔尔岸边，舰队向兽人及其附近的巨魔村落发动了攻击。至今，我们还能在杜隆塔尔地图上看到当时舰队建立的前哨站提拉加德城堡。而这场袭击的根源，则是因为带领将军的其中一个儿子在第2次大战时丧生于旧部落手中。可戴林并不知道，他所攻击的是与之前为东部王国带来灾难的旧部落截然不同的新部落。这位在第2次大战时的人类英雄，甚至派出伪装成使者的刺客，企图诱使萨尔踏入陷阱，谋害大酋长的性命。但他们的计谋失败了，战争也因此爆发。萨尔将部落中的兽人、巨魔、牛头人以及石锤氏族的食人魔集结起来，一同加入战斗。从这一段中可以看出，此时被遗忘者还并未加入部落。另外，你可能会好奇，食人魔怎么也加入过部落？是这样的，在冰封王座的剧情中，雷克萨曾短暂担任过石锤氏族酋长一职，而且雷克萨自身具有半兽人、半食人魔血统，所以才会有这么一段。而石锤氏族主要定居于沉泥沼泽，你看这样一来，是不是也和同在沉泥沼泽的塞拉摩也联系上了？再说回编年史中，此时戴林将军不顾吉安娜的强烈反对，在牢牢地控制了塞拉摩这座易守难攻的城市的同时，还加强巩固了附近区域的防线。若假以时日，他甚至可以毫无后顾之忧地对卡利姆多的其他区域发动攻击。但部落并不会坐以待毙，他们暗中与吉安娜取得了联系。萨尔向他提出了一个看似不可能实现的要求，让部落进入塞拉摩，杀死他的父亲。如若不然，戴林将军会消灭整个部落。面对萨尔的不情之请，此时的吉安娜会做出怎样的选择呢？
而在此次危机解决之后，被遗忘者后来是如何加入部落的，侏儒和暗翼精灵是如何加入联盟的，第3次大战后暴风城是如何成为联盟中坚力量的。面对世界各地的混乱局势，我们玩家作为非凡的艾泽拉斯勇士，又是如何在黑石山熔火之心完成一项项艰难的任务？马拉顿与恶影巨锤中又潜藏着怎样的威胁？黑石山顶层的黑龙势力蠢蠢欲动，而在南边的悲伤沼泽中，绿龙也遭遇到了巨大的危机，继而使人们注意到远古雪神正试图回归艾泽拉斯。当你以为这些就已经结束时，更大的威胁还在后面。沉眠的上古之神被信徒唤醒，西利苏斯地下再起动荡。那名扬天下的灰烬使者是如何落入天灾军团手中的？浮空城纳克萨马斯笼罩在整个瘟疫之地上，向艾泽拉斯的生者发出挑战，当中又产生了怎样的故事呢？想知道以上这些问题的答案，就请持续关注我的视频吧。另外，本期视频原本是想要把编年史中60年代的内容来一个概述，但魔兽庞大的剧情确实3言2语很难讲清楚，所以我把关于魔兽争霸1、2、3的内容给做了一个概述。之后我们再来讲60年代发生的事情。当我讲到吉安娜时，发现篇幅过长，于是只好把后面的内容以悬念的形式写了出来，算是提前做了个预告。在后面的视频，我会详细讲述编年史中是怎样记载这段历史的，让大家尽可能多的了解60年代的剧情。如果大家喜欢本期视频的话，还请大家关注、转发、素质3连。如果你们更想看第2卷德拉诺的故事的话，也请留下你的弹幕或者评论。好了，我们下期再见。